痰多是白痰多，对吧？冬天现在这个季节，白痰多证明肺阳不足，底儿是因为肾寒，就肾阳不足。因为肾阳为一身阳的根本，您这个肾阳不足呢，慢慢的时间日久，它拽的这个肺阳也不足。您这个呢，表现在肺上，这是其中的一个因素啊。平时喝汤的时候可以搁点白胡椒粉，搁点这种花椒粉，搁点干姜粉，就这些，在您做完汤之后撒一些。因为白胡椒粉它是心散的，然后它是热性的，对您这个白痰是很有好处的。因为您这是纯白痰，没有黄，您这没有热象。如果是有寒热错杂的，可能这种的就不太好，因为它会引起上火。您是纯白痰，那就纯是肺阳不足。那我们中医说行寒饮冷则伤肺，那你老吃凉的，是不是就伤了这个肺阳呢？那我们就反其道行之，我们多喝一些带有热性的成分的汤，它也会顺着经络传到肺，然后去给您暖肺，它就能够针对您这个肺阳不足、咳白痰这种情况，它就起到一定好的这种作用。